这是家里刚满月的5只小法斗，因为现在天气比较冷，都给它们穿上了小马甲，这样的话能暖和一些。因为现在它们比较小，很容易生病，感冒、拉肚子，随时都有可能。这一个个小家伙对什么东西都比较好奇，整天都跟吃不饱似的。看一下，而且我走到哪里，他们断到哪里，就跟跟屁虫似的。今天要给他们做疫苗了，因为满月了就要打疫苗。不打疫苗的话，成活率是非常低的，很容易生病，而且还会得细小、冠状、犬瘟之类的。因为是自己家里养的，都是要打疫苗。不过它们皮糙肉厚的，打疫苗就一点感觉都没有。看一下这一个个小家伙呆萌的小眼神，走哪断哪。今天就聊到这儿。